毕竟人算是员工多，提升薪资的幅度就不大。37岁的曾先生目前在电子大厂担任品检员，平均月薪28000。他说，多年来薪资几乎冻涨，几乎没有算冻涨状态。如果有，好像其中有一年顶多调个800块吧。就是，但是以这8年这么长的时间调800块，这样可能有跟没有一样，因为毕竟会有一些通膨的状态这样。曾先生坦言，公司原本每年有调薪机制，但因为营运状况不理想，使得薪资停滞多年，加上物价这几年不断在上涨，让他每个月几乎入不敷出。贷款的部分就要大概缴18000左右，就是以个人贷款啊，跟房贷那些其他的加总，然后还有一些个人保险，然后基本开销啊，总是要吃吃喝喝，所以几乎打平，就是大概2万-3万，就是真的打平，没有得存钱。想要存到钱真的很难，尽管曾先生月领28000，但在冻涨的情况下，与基本工资差距逐渐贴近，就觉得不太公平，因为毕竟大家也都是年年在涨，那目前就我这个产业，没有看到什么太好的前景，那总不能说蓝领的薪水已经超越白领，这样也不太合理，这样对，应该也要会有一个阶级制度来去制定，而不是同意而论说，最低薪资就一笔可能27000或是多少。基本工资8年涨8次，从最初的20008元将调高到明年的27470元，时薪呢也将调升到183元。但大多数的台湾民众对于这项调薪政策，从最初的满满期待走向普遍无感。明年基本工资调涨约239万名劳工受惠，但对象大多集中在最底层的一群人，占比不到全台劳工的1/5。国泰金控日前就做了一份调查，有64%的民众表示，目前薪资所得较半年前维持不变，只有18%认为有增加，甚至有17%的人减少。基本工资连连涨，但为什么有高达60%的民众会认为与自己无关？现在目前上班族的这个薪资的成长的幅度，它是低于资本所得的成长，也就是好像在薪资成长上面，可能这个我们的雇主可以做得更多。那另外当然就是薪资的这个调整，基本工资的调整，那相较于通膨或者相较于高物价来讲，又吃掉了这些调薪的幅度，那就造成一个负成长的状况。对于薪资本来就高于基本工资的人来说，基本工资即使调高也无助于加薪。文化大学教授李建宏表示，台湾薪资政策明显落后其他国家，若要改善整体的薪资水准，可以仿效先进国家的政策与制度，透过薪资透明化来提升整体的劳工薪资。全世界只有我们一个国，台湾是叫基本工资，172国只有我们台湾是叫基本工资，另外171国都叫最低工资，你就知道我们落后太遥远了。我们是一个在薪资政策方面非常落后的国家，所以各国过去这10年来，欧美国家甚至我们东亚的邻国，他们都有发展出除了最低工资制度以外的其他薪资立法或政策，比如说欧盟跟美国12州。已经都通过实施薪资透明法，对象就是所有劳工。韩国、日本、新加坡，他们也有各种的薪资政策或立法。他们那个目的就是要协助最低工资制度，没有办法直接帮助到的低薪劳工。提高基本工资无疑是喜讯，但对薪水高过于基本工资的民众来说，生活成本拉高了，薪资却原地踏步。政府在制定政策时，必须针对不同产业别、不同群体保障与薪资调整，才能减少人民的相对剥夺感。 TVBS 新闻罗世鹏、黄冠伟、刘彦轩台北采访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